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您好，我是简志豪。20多年诚信经营的可可假期，近期推出了中国一线景点云南加泰国风情游的经典行程，充实的景点安排，贴心的服务，让你玩得开心又放心。每每想到中国云南，映入脑海的便是花团锦簇的美丽景致，或是古色古香的古城街道，亦或是异域风格浓厚的少数民族风情。来到云南，仿佛置身于天堂一般，美得一塌糊涂。可可假期特别推出了七彩云南与泰国清迈清莱游，一路美食美景不断，给您最美的享受。云南省会昆明，这个花团锦簇的城市，不仅向世人展示着国际化大都市的现代感，也把历史和传统完好地保留了下来。在这里，怎么能够不品茶呢？可可假期特别带您体验质朴典雅的茶文化，在一扎一抿之间品味香茗的真正滋味。素有天下第一奇观美誉的昆明石林更是不可错过的景点，这里可以说是喀斯特地貌的精华区，石峰、石崖、落水洞、地下河遍布，峰林幻化成了各种形态，剑状、塔状、蘑菇状等等，千奇百怪，美轮美奂。数不尽的云南风情更是不能少了大理，一个充满古色古香的净土，每一个街道每一个民宿都有着自己独特的风景。大理古城，这里承载着经济、文化、宗教的重要使命，在条条街巷中您可以看出当时的繁华，而如今加入了现代元素的店铺也让顾客感受到了别样的特色。临近丽江的大研古城更是用五彩石铺砌道路，干净整洁，晴不扬尘，雨不积水。来到丽江也一定要饱览巍峨壮丽的玉龙雪山，深奥莫测的气候变化，时而云峰山顶雾气缭绕，时而上下俱开，展露真颜。充实的行程怎么可以没有美食的相伴，每到一个景点，可可假期会带着顾客品尝最道地的美食，肥而不腻的昆明宜良烤鸭，清淡鲜美的大理砂锅鱼，气派奢华的丽江王府宴，顿顿饭菜可口，贴心的为您想好每一个细节。20多年的诚信经营，缔造了可可假期扎实的业界口碑。这次七彩云南和泰国清迈清莱小城游是可可假期特别推出的经典行程。如果您对行程感兴趣的话，可以拨打电话进行咨询。中天频道采访报道。